天呢，我们就找到了一间开业不到一年，可是非常受欢迎的潮汕火锅店。终于爱这片土地，大家刻骨铭记。从进餐厅，第一个感觉就是特别干净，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特别重要。进了餐厅之后，这种舒适感啊，一干净马上就好开心。在这家吃火锅呢，酱料要自己来搂，就是自己来混。那其实选择不是很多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是有蒜蓉酱有一个，然后辣椒酱，这边是他们家的特色哈，沙茶酱在这边，然后就还有一些辣椒酱油这样子，香菜葱，很简单，就是潮州火锅的酱料其实不是很复杂，不像其他一些地方口味很浓，但是呢这些酱料呢就起到了这个令到它的肉品哈更加鲜嫩，所以一点点就已经很棒了。我试一下它的沙茶酱。潮汕的牛肉火锅，它是四拼，看到这四样在里边，鲜牛肉啊，五花牛啊，牛百叶，特别有特色。潮汕火锅大家一定要试一下五花趾，五花趾、三花趾在牛肉潮汕的火锅里都很出名，这个就代表了潮汕口味的其中最大一个特色，就是新鲜，一定要新鲜，而且进去涮的时候呢要快，因为它的肉很新鲜，涮久了就比较太老了，所以一定要快涮，保持那个新鲜感。我们要开吃喽。吊龙、博仁、五花趾，在潮汕每块牛肉都有自己的名字。为了充分的品尝牛肉，潮州人将牛肉分成十几个不同的部位，每个部位都有适当的吃法。吃的时候首先喝汤，这样才能品尝到原汁原味的牛骨汤。潮汕的老板在餐饮业工作了几十年，2022年在 San Gabriel 开了这间潮汕火锅店。那个我们定位是潮汕菜，所以好多客人都冒命过来试，试完以后他们就带朋友。第一个你要那个肉要新鲜，这个是最重要的，跟着你的酱料还有你的服务。在这里呢，除了吃火锅之外，一定要试它的地道小吃。因为我是潮州媳妇哈，九州三婆，所以呢就很多地道小吃特别怀念。然后在来到这家之后呢，我就是尝试点两个哈，这个呢是一个芋头的，这个是一个韭菜的。他们的名字怎么说呢？我那时候就听家里人说呢，它是 grab， 但我不知道我的发音是不是正确，就是一种这样的包起来一种点心吧。里边的口味，芋头好像是稍微有点甜，韭菜肯定是咸的，所以现在马上试一试哈，这种久违了的潮州小吃是不是这么地道呢？一定要试一试。咕嘟咕嘟的热气涌上心头的温暖，喜欢吃火锅就是因为暖心暖胃，蒸蒸日上，特别适合家人团聚的欢喜范围，红红火火，其乐融融。